你看着世界，在你眼中看到了混乱的反应。你观看新闻，观察到那些似乎更像是民意调查的归类，而非更伟大目标的守护者的领导人。他们软弱、被动，受制于基石的张生活对不受欢迎的恐惧，而你感受到这种全球不稳定的重压，如同在你灵魂深处的回声。这种对外交政策、对摇摇欲坠的经济和对极端愤怒文化的不满，并非一种遥远的情感，它渗透到你的处境，污染你的专注力，并支配你的情绪。但我们今天来探讨的根本问题，不是关于谁统治国家或企业，这个问题更古老、更深刻，且拥有无限更强大的力量。谁统治你的内在状态？事实上，谁坐在你头脑的宝座上？这种外在的物理感仅仅反映了一个你或许由于成人的真相：你的头脑如同一个嘈杂、功能失调、濒临崩溃的民主整体版运作。每一个不受纪律的冲动，每一个使人瘫痪的恐惧，你手机上每一次震动的痛志，每一个他人的意见，都拥有同等的投票权。你的短期欲望如同叛乱拍袭，破劈你更睿智的自我的长期计划。你的情绪是有魅力的煽动者，承诺以及释解脱换取你的主权。你是你自己混乱的仆人，是领导者，一个被动回应一群不受纪律思想的反复无常的统治者，而非那位是价值序与方向、有远见的建筑师。这种内在的失控状态是你痛苦的真正根源，但有一条出路。存在一种个人智力的技术，它在古罗马帝国的战场和权力走廊中被锻造出来，旨在将混乱转化为秩序。今天我提供给你的不是一种政治理论，而是一本灵魂的建筑手册。我向你介绍内在主权的4大支柱，一种推翻冲动和恐惧的暴君，并在你头脑中建立一座坚不可摧的城堡的方法。这是从被动公民到皇帝哲学家的旅程。在我们奠定第一个基础之前，请宣告你的意图。订阅此频道，意志力于你自己的主权，并在下方评论内从世界的那个身份开始这项崇高的建设。这是你的第一道法令。你将用于这项宏伟建设的工具是4多个主义，但请忘记4多个派如同没有情感的跳象，被动接受命运的刻板印象。这是一种深刻的误解。我们将在这里实践的4多个主义，是为在高压环境下做决策而设的操作系统，一种旨在锻造领导者而非追随者的心智技术，把它想象成一个心智策略的军火库，用以区分信号与噪音，以有目的的方式行动，而非因冲动而反应，并建立一种如此强大的内在秩序，以至于外在的混乱对你失去其力量。它不是一种在沙龙中讨论的哲学，而是一种在日常生活的账号中时间的记录。它是控制自我的艺术。再次，我们进行你生命中最重要的战略性重构。领导力不是他人赋予你的头衔，而是你对自己行事的主权。你必须学会统治的国家没有地理边界，它存在于你的思想、情绪和行动之间的空间里。在这个帝国内，你可以是2种统治者之一。仆人是领导者，他是自己情绪的认知，对冲动的反复无常做出被动反应，是一个为了获得片刻解脱而去赋予任何欲望的民粹主义者。或者你可以是授权的守护者，那为基于原则进行统治，专注于长期责任和其内在王国持久复制的统治者。城市的绅士内心并会大，你一直是那种统治者。历史上没有那个人比皇帝哲学家马克·奥勒留更好地体现了授权的守护者。在权力的顶峰，统治着世界，有史以来最伟大的帝国之一。他面对昭无休止的战争，一场毁灭性的瘟疫，以及来自他最亲密圈子的背叛。然而，他最伟大的战斗是在他自己的内心进行的。在黎明时分，当他书写他的个人日记，今天被称为《沉思录事》。那本书并非为了出版，那是他的私人训练手册，一面镜子。他每天在镜中提醒自己其内在状态的法则。他证明了没有内在的主权，外在的权威是空洞的。
它证明了一个人能统治的最伟大的帝国是自我帝国。既然你一宣告自己为主权者，治理的工作便开始了。任何统治者首要且最关键的任务，是在自己的领土内建立秩序，安抚并统一起人民。因此，你内在主权的第一个支柱是城堡的地基，基节制的美德。这不是一个温和价值的概念，它是对你那群不受记录的嗜欲、冲动和欲望的主动掌控。在你能建立城墙地狱世界之前，你需要确保你不会被内部的叛乱所推翻。价值是掌握权力缰绳，并向你的冲动展示谁在掌控之中的行为。世界之称为一项巨大挑战的内心冲突是，你的内在人民沉溺于即时满足，你对树棍、认可、连接多巴胺和即时快乐的渴望，就像叛乱的派系，每一个都有其自私的议程，威胁着国家的长期稳定。他们超脑有说服力，并且从不休息。他们承诺自由，却怒意泥。他们提供片刻的解脱，以换取你的选择权。在我们的现代世界，这些叛乱分子不断地被外部力量自主和武装，无限滚动的动态、吵架工饰品、消费文化，试图在没有价值的情况下治理自己，就像是图统治一个处于永久内战状态的国家。事实是，你一直是一个宽容的统治者。你允许这些欲望变得更强，每次选择容易而非必要时，你都在割让领土。你的注意力被分心是无所知名，你的精力被批习惯所掠夺，你的清晰都被过度的迷雾所模糊。每当你凭冲动行事，你实际上是在放弃王位，将权杖交给当下最喧闹的派系。一个国家的软弱，由其公民的不受纪律来衡量；你意志的软弱，由你冲动的不受纪律来衡量。是时候恢复秩序了。一位明智的统治者的第一个行动是了解他的人民。你必须对自己的欲望进行一次诚实的普查。你慢性的弱点是什么？是伪装成研究的拖延吗？是在社交网络上寻求认可吗？是感到压力，是从事物中寻求安慰吗？是沉溺于分心事物，以避免深度工作吗？绘制你的内在领土图，识别叛乱的身份、派系领袖，以及他们用来动摇你政府的策略。你无法统治你不了解的东西。这种不带评判的自我观察行为是你的情报部门。一旦你了解了趋势中的力量，你就制定法律。价值的第一条法律是战略性暂停。在刺激和你的反应之间存在一个空间，在这个空间里存在着你的力量。冲动是请求与过往会见，而不是一道命令。战略性暂停是把这个请求带到你的王座室，你的理性，而不是在大门口就满足它。当分心的欲望出现时，暂停，呼吸，只问心事：你真正想要什么？现在给你这个的代价是什么？这是否服务于我王国的更大利益？想象一下你最持久的一个欲望，也许是无缘无故拿起手机的欲望，如同一个受欢迎的派系领袖带着一群人敲大宫殿的大门。软弱的统治者害怕骚乱，立即打开大门以安抚他们，结果却看到宫殿被洗劫一空。强大的统治者，皇帝哲学家，出现在阳台上，他不怕人群，他听取清源，平静地承认他们的存在，但随后根据整个帝国的复制，而不是一个超脑部分的要求，颁布他的决定。他行使权力，而不是去赋予权力。这种每天暂停和深思熟虑的练习，是你禁卫军的训练。你的记录就是这支精英部队。起初，它可能有效有弱，但每一次你强制暂停，每一次你拒绝一个有害的冲动或选择责任而非欲望，你都在加强这支卫队。它成为保护你理性宝座免受情绪和冲动暴民侵扰的力量。一个没有忠诚且强大卫队的君主，只是一个装饰性的人物，一个自己供电力的囚犯。你的纪律是你对自己权威的保障。要明白，价值不是关于剥夺，而是关于资源的智能管理。每一次你去赋予一个无用的冲动，
你都在支付一笔水，你用你的时间、你的精神能量、你的专注力和你的自尊来致富。一个对生产性公民征收国中税收以自助恶习和懒惰的国家，注定要破产。通过时间价值，你正在切断对叛乱排系的自主，并将这些宝贵的资源、你的专注力和你的能量，重新导向那些能加强你忘过的项目：你的工作、你的人际关系、你的健康、你的目标。这是所有财政政策中最明智的。别搞错了，统治是困难的，会有政变企图，旧的派系会试图夺回权力，尤其是在你疲惫或压力大时。他们会使用他们最古老、最有效的策略，在你耳边低语说：“你值得休息一下。”说记录是监狱，说一点点不会有害。在这些时刻，君主必须更加坚定，他必须记住他的授权，他帝国的长远远景，他必须记住在他登基之前统治的混乱。从自己开始的坚定同情是为大领袖的标志。也请记着柏拉图的智慧，他将灵魂想象成一辆有2匹马拉造的战车，一匹高贵，一匹叛逆，有一位车夫激励性来引导。戒指是车夫握住叛逆马匹缰绳的能力，不是为了杀死他，而是为了引导他，为了将其能量和力量用于正确的方向。你的欲望不是你的敌人，他们是能量的来源。如果没有方向，就会变得具有破坏性。你作为统治者的工作不是根除欲望，而是将它们与你国家的更大使命对齐。通过时间介质，你并没有变得更不人道，你正在变得完全人道。你正在激活你最高的能力，理性。你正在选择被你的前额叶皮层、积极化和智慧的所在地所统治，而不是被你的边缘系统、即恐惧和原始欲望的所在地所统治。这就像是设计自己生命大教堂的建筑师，与仅仅是被当下的气象随意放置的另一块砖头之间的区别。自我意识是地图，记录是道路。这第一个支柱的事迹结果是和平。你头脑中的内战开始平息，需求和欲望的持续噪音减弱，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富有成效的寂静。正是在这种寂静中，你最终能够听到你自己智慧的声音。你不再是一个濒临崩溃的失败国家，而是一个统一、繁荣、有序的王国，准备好面对外部世界的挑战。你已经建造了地基，它是坚固的，它是深刻的。现在，在这块基石上，我们可以开始建立城墙。你已经证明了你可以统治你的人民。现在，你有权利和责任保护你的领土。随着内部秩序的建立，君主现在将注意力转向边界。你在自治理的基岩上建立了你城堡的地基，和平在你领土内盛行。在你的王国内建立秩序后，君主的下一个任务是确保气防与面守外部威胁。如果你的领土可以随时被入侵和掠夺，那么拥有一个安抚的人民就毫无意义。因此，内在主权的第二个支柱是建立灵魂的城墙，即勇气的美德。这不是战场上鲁莽的勇气，而是捍卫你的原则和内心和平，抵御消极、批评、他人评判和世界混乱入侵的道德和情感人性。如果价值保护你免受自身伤害，那么勇气保护你免受他人伤害。这里的主要冲突在于我们是社会性生物，生理上被变成为害怕被拒绝。人脑通常不区分负面批评的威胁和无力掠食者的威胁。一个轻蔑的意见，一个讽刺的评论或对公众失败的恐惧，都可能轰发同样的战斗或逃跑反应。外部意见，尤其是在数字时代，就像拥有数百万军队的邻国帝国，不断测试你的边界。自然的倾向是安抚他们，调整你的内部政策以驱越他们，或者干脆因恐惧而萎缩，生活在一个小而无防备的领土上。在这种情况下，切诺是允许外交政策支配你的内政，是为了迎合而改变你的价值观，是为了避免不挂而压抑你的真相，是因为害怕他们会怎么想而放弃你的项目。每当你这样做，你都在割让一块你的主权领土。你允许外国帝国的大事
坐在你的议会里，对你的法律进行投票。一个没有明确界定和捍卫边界的国家不是一个国家，它是一个省份，一个人由其助人摆布的殖民地。你的政治取决于你的勇气。建立灵魂的城墙，首先是定义边界的行为。你作为君主，必须规定什么被允许进入你的精神空间，什么必须在门口被拦下。来自受尊敬来源的建设性批评，允许进入，护送他到议会厅并对其进行审议。来自互联网上匿名喷子的侮辱，这是一个野蛮人的战争行为。关上大门，忽略新闻中无休止的负面情绪，他是一个带来焦虑瘟疫的难民。如果可以，提供帮助，但不要让他在你的街道上自由游荡。你是你头脑的守护者，这些城墙的砖块是在人性中锻造的，而人性是通过资源暴露与不挂来建立的。每一次你在恐惧面前采取行动，你就加上一块砖；每一次你在本科以保持沉默是说出你的真相，你就加上一块砖；每一次你受到批评，客观地分析它，并丢弃无用的部分，你就加上一块砖。城墙不是一夜之间出现的，它们是慢慢升起的，一次一个勇敢的行动，直到它们成为一道令人敬畏的防御工事。将这些砖块粘合在一起的水呢，是斯多葛派的视角。马克·奥勒留不断提醒我们要将时间与我们对时间的看法分开。别人的批评本身并不是有害的，是你将其揭示为在男性威胁，才赋予了它力量。因此，勇气也是保持视角的力量，它是登上你头脑的瞭望塔，看清敌人的军队的真面目。也许只是一个孤独的侦察兵，或者是你自己恐惧的迷雾创造的幻觉。理性是你的望远镜。想象一下，你有一个伟大的想法，一个让你充满热情的项目。在你分享它的那一刻，以为同时发表了一个分析激素的评论，这永远不会成功的。软弱的统治者将此视为一次大规模的入侵，他两慌失措，撤回他的部队，他的热情，并考虑放弃这个项目。他允许意志间点燃他的整个首都。勇敢的君主站在他信念的城墙上，看到了那之间，承认他的存在，但看着他在石头上无害的燃烧，他相信他城墙的坚固。这些城墙是用他自己的研究、热情和目标建造的。时间勇气不是要变得麻木不仁或傲慢自大，相反，它是要培养一种对自己领土的深刻平静和自信，以至于你能够承担开放和好奇的代价。一个从玻璃城堡统治的国王生活在持续的恐惧中，一个从花岗岩堡垒统治的国王可以打开他的大门进行贸易和外交，而不必担心被征服。你的内部安全给予你在你自己的条件下与世界交往的自由，而不是在世界的条件下。记述塞涅卡的话，我们在想象中受的苦比在现实中更多。你害怕的大多数军队永远不会进军，是你瘫痪的大多数战斗都是由领战争完全在你放手不言的边界内进行。勇气是走向现实战场并发现，大多数时候那里除了你自己不安全感投下的阴影外，无人可战。行动是恐惧的解毒剂，阳光是想象中归婚的最佳消毒剂。在我们继续加固你的内在国家之前，一条快讯：对于你们当中更认真的建筑师，那些致力于建造一座真正坚不可摧的堡垒的人，我准备了一套完整的战略武器库。我创建了一个特殊的播放列表，一个经营训练中心，其中包含其他深入探讨心智强化和情感防御战术的视频。当这道发令结束时，将其视为你高级训练的下一步。连接将提供给所有追求精通的将军们。现在回到建设中，勇气也意味着有力量以战略性的方式变得脆弱。一个从未吃开他城堡的统治者被视为软弱和脱节。一个真正勇敢的君主会见约他的部队，走在他的人民中间，甚至访问他对手的营地。同样地，拥有勇气是拥有承认自己错误，在需要时请求帮助，
并与他人真诚连接的力量。这些不是弱点，它们是力量的展示，因为它们证明了你的安全不依赖于无地的门面。随着灵魂城墙的建立，外部世界的混乱噪音被过滤掉了，它不再支配你的内心和平。他人的意见变成了他们真正的样子，数据，你可以选择分析或丢弃的信息。外部验证不再是一种必需品，最多变成一种偏好。你的稳定现在来自于价值的坚实基础和勇气的坚固城墙。你不再是一个归类国家，而是一个主权强国。你是安全的，你掌控着你的边界，你的王国受到了保护。在戒指保障了内部和平，勇气确保了边界安全之后，一个国家要繁荣还需要一件事：一部宪法，一套清晰、不可改变、公正的法律，指导统治者和人民的行动。内在主权的第三个支柱是建立你的法典，即正义的美德。在这里，正义不仅指你如何对待他人，更根本地指你如何治理自己。它是定义你的价值观、你的原则和你不可谈判的行为准则，然后一步去不恼的政治去遵守他们的行为。使正义成为一个如此难以建立的支柱的冲突，是虚伪和便利的诱惑。制定法律很容易，但将它们应用于自己身上却很难，尤其是在无人看管的时候。人类的倾向是为公众形象创建一套规则，而为私人行为创建另一套更为灵活的规则。我们被诱惑走捷径，一个人利益或便利之名，为对自己价值观的微笑背叛辩护。这种微妙的腐败就像帝国心脏的验证，它侵蚀了统治者的权威和人民的信任。一个不遵守自己法律的统治者，不是一个领导者，而是一个暴君。当你违背自己宣称的价值观时，你就成了自己的暴君。每一次你承诺早期却没有做到，承诺城市却撒了一个小黄，承诺之路却屈服于懒惰，你都犯下了背叛自己国家的行为。你侵蚀了你的自信，而自信是你权威的基础。一个被矛盾的法律和其领导者的虚伪所分裂的王国，是一个软弱的王国，注定要从内部崩溃。因此，你现在的任务是推到你的房间里，像一位开国立法者一样起草你灵魂的宪法。这不是一个抽象的练习。那弃之何必？颁布你的法律。你不可谈判的价值观是什么？诚实、可靠、卓越、善良。无论代价如何，你将捍卫什么？你将如何对待自己？你将如何对待他人？要具体，要清晰。这些不是建议，他们石刻在石头上的法律，从今天起将统治你的帝国。这份文件是你的授权。一套清晰法典的美妙之处，在于它极大地简化了治理。它是决策自动化。当你面临一个艰难的选择时，你不再需要在深意的海洋中迷失，衡量什么是更容易或更受欢迎的。你只需查阅你的宪法，这种情况符合法律吗？是或否？如果城市是一条基本法律，那么说谎的选择甚至不是一个需要考虑的选项。法律消除了无休止深意的混乱，并以义务的清晰取而代之。想象一下，你首都的一位商人试图贿赂你的一名卫兵。没有明确法典的卫兵可能会犹豫，他可能会权衡风险与回报，他可能会被诱惑。但是一个在绝对政治这条不可谈判的法律下运作的卫兵，没有什么可决定的。贿赂的企图不是一个诱惑，它只是违反了法律，他会相应的采取行动，逮捕上人。你的原则应该像那个卫兵一样，不可动摇，不可忽视。他们的功能是保护你王国的完整性。这就是斯多葛正义的精髓。做正确的事，不是因为有人在看，不是因为它会带来回报，而仅仅因为它是正确的事，根据你自己的理性和你为自己制定的法律。这是中国的责任概念。责任 zeren， 既不论环境如何，都要光荣地履行你的角色。正义的回报不是外在的，它是知道你与自己和谐相处的内在和平，它是来自政治的力量。
对自己应用正义也意味着成为一个公正的法官，而不是一个残忍的刽子手。当你未能遵守你的一条法律时，而你将会失败。回应不是自我辩斥。一个公正的法官会分析失败，理解其原因，颁布挂当的判决，如纠正行动，然后认为债务已偿清。他不会判处罪犯终身内疚。从你的错误中学习，纠正方向，并继续统治，比以前更聪明一点。公正的自我同情对于长期治理至关重要。对他人之正义，自然源于对自身之正义。当你基于清晰的内部法典运作时，你与他人的互动变得一致和可预测。人们知道可以从你这里期待什么，你的话有分量，你的行动与你的承诺相符。在一个混乱和无常的世界里，你成为稳定和信任的支柱。你亦如此的政治统治你的小帝国，以至于其他帝国开始将你的帝国视为秩序和荣誉的典范。马克·奥勒留不断地问自己，这是否符合一个好人和一个罗马人的身份？他在咨询他内心的宪法：你必须创造你自己的问题。这个行动符合我王国的法律吗？它会加强还是削弱我的主权？把这个问题作为你的主要顾问，它应该存在于每一个决定、每一次互动、每一个选择的时刻。它是引导你国家直穿的背脊性。请记住，你的价值观不是由你写在纸上的文字定义的，而是由你在压力下采取的行动定义的。你宪法的真正考验，不是在事情顺利时发生，而是在便利、恐惧或贪婪诱惑你违反自己法律的时候。正是在这些时刻，一个统治者被锻造出来。正是在这些时刻，你向自己证明，你的法典究竟只是一份装饰性文件，还是你帝国真正的灵魂。通过遵守你自己的法典，你达到了内在和谐的状态。认知失调，那种源于相信一件事却做另一件事的压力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安静、不可动摇的自信。你信任自己，你知道无论外部世界发生什么，你内在世界的统治者是公正，一直秉忠于其授权的。这种政治是一件无形的盔甲，比任何城墙都更坚固。你的国家现在有了坚实的基础，坚不可摧的城墙，以及更重要的，一步知道每一个行动的公正宪法。你已经建立了秩序，确保了安全，并定义了目标。你的人民安居乐业，你的边界安全，你的政府公正，只剩下最后一根支柱来完成你主权的建筑高处的事业。一个拥有记录严明的人民、坚固的城墙和公正法律的帝国，如果有一个没有远见、无法超越眼前危机并以清晰的头脑做出决定的统治者领导，仍然可能灭亡。最后的支柱，它建立在所有其他支柱之上，并完善你的城堡，使建造了王塔即智慧的美德。这不是书本上的学术智慧，而是统治者的实践智慧。看清全局，辨别真正重要的事物，冷静清晰地做出决定，并使终为王国共同利益而行动的能力。这里的冲突是日常生活的战争密物。我们不断受到信息、情绪和看似至关重要的紧急问题的轰炸，这种紧迫感造成了隧道视野。我们对南门的紧急危机做出反应，却没有意识到一个更大的威胁正在北方的山脉中慢慢形成。在压力下，头脑的自然倾向是关注最超脑的，而不是最重要的。只会是超越这片迷雾，看到整个景观的能力。瞭望它是你的视角，它是你在脑海中建造的一个地方，一个你可以随时推手的高处观察点。登上这座，它是时间斯多葛派所谓的从上往下看，或柏拉图所描述的哲学家从洞穴中升华。从那里，你的个人问题、当天的危机和对未来的焦虑都显得更小，是一张更大地图的一部分。你以真实的比例看待事物，而不是被恐惧和自我扭曲的比例。每天登上这座，他的联系就是反思。这就是为什么马克·奥勒留每天早上都写日记。他不仅仅是在记录时间，他是在登上他的瞭望塔，
从一个更高的视角审视他的思想、他的行动和前一天的时间。他的沉思是一种战略智力的行为，你必须建立你自己的反思意识，无论是在早上还是晚上。一个神圣的时刻，从战场上退下来，登上塔楼去计划，而不仅仅是反应。从这座塔上，你时间控制而分法，这是斯多葛主义最基本的法则。你看着你生活的景观，清楚地区分两个省份，那些你拥有绝对控制权的，你的选择、你的判断、你的行动，和那些你毫无控制权的，他人的行动、经济、过去。愚蠢的统治者将他王国宝贵的资源浪费在那些他无法控制的外国领土上，发动战争。明智的统治者将他所有的力量和注意力集中在无可挑剔的治理他自己的领地。想象一下，一场严重的干旱，例如一场经济危机，袭击了你的帝国和你邻国的土地。愚蠢的统治者把所有时间都花在诅咒天空，试图举行无用的仪式来求雨，以及指责邻国帝国造成断缺。明智的统治者从他的瞭望塔上接受干旱的现实，他不在他无法控制的事情上浪费精力，相反，他专注于他的领域。他下令建造水库，适时水配给，并优化灌溉。他在行动可能的地方采取行动。智慧也赋予你辨别好屁股纹的清晰度。你的思想和情绪是你的顾问，有些是明智和经验丰富的，有些是怯懦、歇斯底里或自私的。明智的统治者不会去助所有的顾问，但也不会听从所有人的建议。从他的瞭望塔上，他可以观察到一个顾问恐惧在尖叫着急将到来的入侵，同时听到另一个顾问理性平静地指出边界是安全的。他权衡所有的建议，但最终的决定是他的，是一对全局的清晰视野做出的。这种高远的视角也让你能够从传承的角度思考。在平原上，你担心这个机械的守城；在塔上，你规划着将养活你损备的森林。只会将你从即时满足的保证中解放出来，并将你与一个更大的目标联系起来。你开始做出的决定不是基于今天对你有什么好处，而是基于什么将使你的王国时代强大。你成为一个有长远眼光的统治者，一个以世纪而非天来思考的建筑师。智慧是其他三种美德的定风，它需要价值的清晰来平息内心的噪音，它需要用起来面对真相，即使那令人不挂。它需要正义来确保你的决定是基于原则，而非心血来潮。每个支柱都支持着另一个，它们共同构成了一个不可动摇的结构。瞭望它不能建在记录涣散的沼泽里，也不能建在恐惧的战场上，它必须建立在监视的基础之上。智慧的实际结果是有效的行动。当你看得清楚时，你的行动就精确。你停止在无用的战斗中浪费精力，并将你的力量集中在他们能产生最大影响的地方。你变得更具战略性，更冷静，并且拥有无限更强大的力量。你不再是一个绝望的回应对手起步的骑手，你是那位看到整个期盼领先进步的大师。你不仅仅是在玩游戏，你在智慧游戏。你的城堡完成了，在平息了你人民的价值基础上，你竖起了勇气的城墙来保护你的领土。你制定了一部公正的法典来指导你的行动。最后，你建造了智慧的瞭望塔来引导你的事业。你不再是一个被动的公民，环境的受害者。你是你内在状态的建筑师和君主。你是现代的皇帝哲学家。你已经建立了内在的帝国。你已经学会了自我治理的法则。外面的混乱可能继续咆哮，软弱的领导人可能继续动摇，但在这里，在你头脑的城墙内，秩序统治着一切。在这里，在你理性的宝座上，坐着一位君主。你不被统治，你统治。建筑已经完成，你灵魂的城堡已经处理，拥有坚固的地基、高耸的城墙、公正的法律和义，作为你提供天空般清晰视野的瞭望塔。但是一个项目，无论多么宏伟，只有在悲剧中时才获得生命。
一道法令只有在被公开宣布时才有力量。今天获得的知识不是要储存在你头脑中一个尘土飞扬的图书馆里，它是一个要去实践的授权，一个要去行事的权威。你从被动公民到主权建筑师的转变，并非随着这个视频的结束而结束。事实上，它现在开始，伴随着你作为你内在状态统治者的第一个官方行动。理论结束了，时间开始了。一个统治者会行动，他不会犹豫。你的第一道法令必须是一份意向声明，可在一个公共论坛上让所有人看到。但最重要的是，让你自己永远不会忘记你今天所立下的誓言。因此，现在行使你的权利，到评论区去一一为阐述他最重要法律的皇帝的坚定姿态，写下我统治我自己，再输入这些字式，感受它们的重量和力量。这是你的皇家印章，你对你灵魂建筑的不可动摇的承诺。如果这本战略手册对你有价值，请留下你的赞许、你的点赞，并订阅，以确保我们未来的战争委员会建议能送大给你。最后，一位明智的君主知道，他王国的力量也存在于他盟友的力量之中。我们这里的社区是一个建筑师联盟，每个人都在建立自己的内在帝国。通过评论宣告你的记录，让别人看到，我看到了最后。承认那些完成了路程的人，并被他们所承认。如果这个信息在你的城墙内引起了共鸣，请分享这个视频，把它想象成派遣一位使者，将这张地图带到